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8月20，诗篇57篇10安尼讲：主啊，我要伫万百姓的中间感谢你。伫列邦的中间唱歌学乐你，因为你的慈爱大到诸天，你的信实到强冲。三甲来祈祷，互阮感谢甲唱歌学乐的天父，阮感谢你，主啊，你是阮的快乐，你是阮的灯牌，你是阮的平安，你是阮的欢喜，主啊，你是阮逐时逐刻的倚靠甲帮助，主啊，天离开地有遐尼远，你的慈爱对伫敬畏你的人也是遐尼大，主啊，微微小可的阮，何等的福气！因为你互阮的恩典是何等的长、阔、悬、深，阮怎样有法度通行会了啊？主啊，你的疼是无比的疼，你的恩是何等的恩，主啊，我要伫万百姓的中间感谢你，伫列邦的中间唱歌学乐你，因为你的慈爱大到诸天，你的信实到强冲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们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